那个上礼拜呢，我们内容多了一点，所以影片没有放完。其中包括后面呢，都蛮精彩的，有关于鲸豚呢，各式各样，它怎么样去讨生活，怎么样找到它要吃的东西，它采取的一些行为。当然，在讲义里面，我记得有附了一些网页，你当然也自己去找找看啊。也就是说，现在资讯越来越多，越来越发达。所以各位同学呢，也可以上网打一些你对哪一个鲸种有兴趣，打个它的鲸种的名字，又加个 hunting 或加个 feeding 加个 foraging 啊，那就可以找到一些相关的影片。那我过去呢收集了一些，所以给大家欣赏一下来分享。OK， 第一个大翅鲸啊，来看看大翅鲸最有名的捕猎方法，很可能会考的叫什么呀？滤泡网捕食法有没有 ？Bubble net。Bubble net feeding， OK， 来，它为什么叫 humpback？ 就是每一次呢，它要潜水的时候，那个拱起来哦，是蛮明显的。那大翅鲸最特殊，就它的手很长，胸鳍很长。大家注意看，左边就是它的后腹者。Herring 又叫沙丁鱼。To avoid predators, quill and herring have learned to spread out and dive for the bottom。好，大家可以看到哈。大翅鲸啊，是属于须鲸科的。记不记得上次我说过，须鲸科里面它的生活很简单，所以大概脑筋会不会很发达？不会，除了一种例外。啊，当然我们还不知道还有多聪明。可是呢，一般的须鲸科都是打单的，待会我们也介绍它的社会结构啊，就是一只或者它带着它小孩，除非它要交配的时候会吸引的公的围者啊。那只有大翅鲸呢，它蛮特别的，而且最新的研究就发现，它还甚至有合作，像这样分工合作。我刚发音不标准哦，它是 bubble net feeding， 所以就是气泡网啊捕食法，也就是会形成这个气泡，还有两三只合作，甚至会发出一个他说一个声音，好像是在整合大家做一个指挥。OK， 大家围 OK， 从下面往上冲，嘴巴都张开就往上吃东西啊。好，这是最有名的。大翅鲸的 bubble net feeding， 灰鲸它很特别，是它是住在那个浅海地方，是在底栖的地方，它会头这样转下去，这样螺旋，把那个栖地里的底泥这样冲出来，啊，把泥巴吸到嘴巴里面，然后再过滤出来吃那些东西。灰鲸它吃过饭的地底下就像这个样子，一个坑一个坑，所以有人形容说，哎，好像是世界大战炸过之后的地板。那他平常都是在很靠浅岸哦。这部影片前面的一小段，因为也很难切了，就介绍各位，就是他因为非常靠岸，很固定的，每年的冬天呢，都到这个加 California 这个 Gulf 那个加利福尼亚湾，在那个地方去生小孩，去生殖，所以以前就饱受这个捕鲸哦。等到我们下半这个学期的下半段，就上捕鲸的时候，你就知道灰鲸呢，它是鲸豚界里面一个种啊，一个很成功的 case， 在人类以前呢，发现那个地方真是一直屠杀到剩下，有些书写几百只，这个影片说在那个地方剩下了二十几只。那后来呢？美国他们美加地区呢，大家合作投入保育，啊，不准捕杀，而且呢，整条在它回游的路线上面呢，很多志工都在山上拿着望远镜看，啊，当这个它在回游的，他们都会通报船经过，他说哦，某某某某某船，这个灰鲸在你航行路线在灰鲸的回游路线上，请你让开。哇，这大事，在台湾你说叫一个货柜大船让开没有这么容易，但是经过人类呢美加这样合作，让它的族群呢一直增到现在至少20000只以上，已经消除了，没有危险。好，那后面这一段就介绍它吃东西，你可以看到，所以在海底你可以想见，本来有可能有水草啊，有些生物，那经过它吃了以后就形成一个空间，这在我们生态上来讲是非常棒的事情。为什么呢？如果没有扰动的话，那这边就会永远有一些优势种就生存在那边，就不会动了。所以一个世界呢，有的时候有一些特别的扰动，就算人类现在 pandemic 虽然是很悲哀，可是也是一个新的扰动。再看看这个世界呢，这个环境怎么样在重整，好，它把它弄空以后，新的生物，别的生物就赶快呢，先驱种就会到这个地方来重新生存。好，大家刚刚听到了，那个像是电弧刀有没有滋漏电的声音，就是它的 echolocation， 它的我们翻成
click C L I C K。All dolphins exploit。同学们看到了，是不是很有秩序？他们甚至于都平行同一个方向。假如海豚两个面对面的话，就可能会抢同一只鱼，对不对？就是他们要有一个很好的合作的一个默契。如果大家的脸都同一个方向或者相向的话，就会结果不一样。接下来又是平鼻海豚，我们来看一下它另外一种怎么样来打猎。好，这一段呢是介绍它的 echolocation， 用 click， 好 click 在扫描那沙上，你可以看到，我们看不见有鱼，但是他们经过这个echolocation 的这方式啊，用这个很高频率的声波打下去，就可以找到鱼在哪里。你们猜谁要煮它抓它们？来了，背起来了。在野外要捕捉也没有这么容易的。然后我们来看看它捕捉到猎物以后，它做什么样的反应？它不是马上吃哦。好，大家看到了啊 ，Killer Whale 海中的啊老虎最会打猎的，他今天怎么样啊？来捕猎。各位如果查网络上非常多的资讯。好，接下来我们看，看好几段啊，连续的海豚怎么样来捕食？好，这一系列的哈，可以介绍海豚是怎么样捕猎啊。那么可以看到，他们有合作倾向，尤其是平鼻海豚非常聪明。它在住在全世界不同的栖地，有不同的环境，是沙质的、潜水的、深水的，然后他们就会表现出不一样的行为。好，可以看到，当他们在沙岸的时候，它是这样一起冲上去，那也像是跟 Killer Whale 很像，是一种搁浅的动作，是很危险的。万一冲到泥岸上，它怎么样滑下来？好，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动作。就算是 Killer Whale。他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是你可以看到他整个那么重大的躯体冲到那么上面来，这个是需要很大的技巧。那曾经我们就看到，就书上有介绍，有一些比较年轻的就在旁边学他妈妈，看着他长辈怎么样做，他也就学着练习，好像师徒制一样，他就自己冲上去，结果搁浅在上面下不来，然后他长辈还要上去把他推下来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些比较复杂的打猎技巧呢，就是需要更多的智慧，更多的譬如说传承哦，那甚至一种学习呢，过去就是我最喜欢研究的叫 social transmission， 或简单说叫 social learning， 不是个体他自己 try and error， 而是他的这个一族的人呢，他的亲友呢，大部分都是亲戚了哈，这样怎么样 pass down？ OK， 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到。下一个单元谈谈前面谈它的第一个 F， 对不对？ Feeding 怎么样找食物？接下来我们要谈的第二个好，生命最重要的目标好，就是说要在一个社会里面，然后结构甚至它的 social behavior， 最后就是会生殖，会传宗接代。那不同的鲸豚种类呢，变化非常非常的大，它怎么样在这个地球各地方生活着，它的社会的结群是怎么样呢？差异非常的大。那今天我们就来简单的介绍一下，所谓谈谈 social living， 好 ，social living 跟 group living 有没有相同？刚刚我们看到一群鱼这么多，那个叫做什么 ？group living， 好，大家聚在一起，可之间并没有特别的 interaction。所以 social living 它重要的重点是有 social interaction， 就是有个体有一种社交的一些互动，好，不管是。好，我们觉得好的，互相帮忙啊，很温馨的，或者是彼此竞争啊，彼此这个欺压的都有啊。好，那我们就看看接下来群体生活哈，就算是不管有没有 social 呢，大家住在一起有什么好处啊？群体生活有什么好处？有些动物喜欢群体，有些动物不喜欢群体。想想看，第一个找东西吃，是不是消息比较多？就算你不讲话，你看到那个家伙往那里跑，哦，有东西吃了，你就赶快跟着去了，对不对？所以这个讯息会知道要觅食比较方便。第二个防御也是，当有 predator 来，就是有这个掠食者要来欺负你，要来抓你的时候，你可能可以合作。如果你不能合作，你可以分散嘛，稀释一下，对不对？如果只有我一只，他就只我是100%几率会被他抓；如果我有100只，我只有1%的几率，是不是？所以当你危险的时候，混到群众中，这时候你就减少你被抓的几率。接下来生殖方面，那当然打单是没有办法生小孩的，
哦，如果只有剩下两只呢，可能还找来找去，那当大家聚在一起比较容易找到你的伴侣，就比较容易生殖成功，甚至于育幼，彼此帮忙来照顾下面。所以说一跟二还是符合我们前面说，哦，这个生命呢，第一件事要做好的就是 feeding， 要成长。第二件事呢，三四号呢是就是跟这个性生殖啦，啊，都有关系的。好，有好处，那也有代价。大家聚在一起是什么？第一个难免就竞争啊，东西资源是有限的时候，就随着资源越少，它的竞争的压力就越大啊。所以各位，以后你在人类职场长大之后要去找事情做，你先看一看你现在，跟预测一下未来五年、十年会有多少人做跟你一样的事。假如你看到你想做的事情现在已经很多人都在做，未来五年、十年也还是这么多人的时候，那你最好三思你要不要投入。除非你认为你非常强，可以强到最前面，前面几名啊。所以就是要先见之明，超前部署，现在流行这个字，对不对？超前部署，好，所以要想想竞争，哎，那接下来呢，对小型的动物呢，还有另外一个代价，哦，小型动物都聚在那里，哦，马上很容易，哦，就很显眼了，会吸引它的掠食者前来打猎。好，那么刚刚讲到它的群体生活，哦，聚集在一起，它的优点跟缺点。接下来我们就看到说，我们怎么样来探讨他们的社会结构，或者问说我们怎么样来做研究。各位同学，如果有机会，你跟着研究船，或者自己有兴趣去赏鲸，你到船上去，突然看到一群鲸豚出现了，你第一个会问的是什么？什么种类，对不对？所以我们前面已经简单介绍了，所以各位就拿起你的图鉴或还记得的一些特征，赶快记下来。如果图鉴不在手上，那你要记几个特征，记哪些特征啊？体型很好啊，大约跟你的船，有时候在海上很难知道大小，你就看看跟它附近的物体跟船的比例是如何，知道体型。然后呢，看看背鳍啊，看看胸鳍啊，看看有特别的花纹啊，看看它的行为的特色。还有你如果对这个种类了解，有些出现就是一大群，有些出现呢就是几只，或者它出现在什么地方啊，台湾中岸、东岸、西岸都不太一样。好，那接下来就你看到了第一个知道它什么种，第二个你想问的什么问题，赶快数数，这次我回去看到几只啊，回去就写报告了 ，FB 上了，通知人家，对不对？你有几只，就这个群体有多大，英文叫做 group size，group 就这一群体有多大 ，group size 啊，每一个种类呢，它常常出现的 group size 会有差异的。第二个，你更厉害，知道这一群里面呢，你认得谁是谁吗？小华、小明。还是大毛，哎，只要你认得的话，那你以后下次看到可以看一看他是不是还是跟那些家伙在一起。如果他很稳定，还是他经常都换伴侣，这又是另外探讨的。就说这个群体里面，你看到谁跟谁比较好，哪一些会有固定成群，哪些不固定成群，这就是研究这种social organization 的学者呢要探讨的问题。那在这一群里面有没有永远的结群？好，就好像谁跟谁是兄弟啊 ，buddy buddy， 每次他跟他一定一起出现，或者有些永远是群外者，像是 floater 那种漂浮者，漂泊者，就这一群里面总会有一个 floater。好，现在我们的用现代的术语叫霸凌。好，有时候中学生有没有都集体就是看那个不顺眼，大家集体去霸凌他啊，那个就是被霸凌的家伙。OK， 好。那么研究路上的动物呢比较容易，像那个以前的 Django 啦，那个我们都是非常尊敬他，他在非洲呢追那些大黑猩猩呢，一追十几年，那就看得很清楚。那可是你在鲸豚呢就蛮难的，第一个它不同的种间不同种差异很大，我刚才提。可是种内像我刚刚说了，尤其平鼻海豚住在全世界的海域，有不同的栖地，它也有差异。就像人，我们都是人种，住在阿拉斯加跟我们住在热带，住在美国，住在亚洲，我们的行为，我们喜欢吃的东西，我们的文化，我们的这些社会结构当然是不同。那鲸豚特别研究困难呢，因为什么？几个，第一个分布很广。像这种说的虚鲸，搞不好它在这里唱歌，你只能研究一公里、看两公里、三公里范围，它依旧要叫到这里几千公里外，另外一个它同伴就听到，它在这边跟它聊天啊，你都不知道，对不对？你还以为它很孤独。
就像现在有时候我们觉得现在孩子家里都只一个，好像很可怜很孤独哦。有时候偷偷看一下我女儿忙得很呢、啊，对不对？她在网络上面啊，网络是服务员什么。这个很远的都没有什么国界了，大家都在聊天。以前我们最崇拜的唐凤在学校也被人家霸凌，可是呢他在他的网络世界呢，全世界交朋友都跟很多很年纪大的大师级的都在交朋友，他活得很充实啊，很充实。所以说这个分布很广或者是他的联络很广的时候，这时候你要怎么去了解说他跟谁、啊、是有关系的有互动的，就变得越来越难了、啊、所以说哎呦，再加上他在海里面大部分都在下面出来这么一下下，所以呢我觉得研究这一行的人想象力都很高，看久了以后你看到他背这样拱起来，你就知道他下面是什么行为、啊、这是非常困难的。好，接下来简单句要虚惊、啊、虚惊就这些种类、啊、大概你们考过都认得呗啊。这个圆圆的是什么科的 啊很好，下次看电视常常出现就是这个家伙啊、嗯、北半球南半球，北陆基金南陆基金，然后最大的是下面这个蓝鲸，身上好像生锈一样，它背鳍小小的，出来的时候背上很久很久，哎，小小的一个背起来下去。好，刚刚讲的这个大赤鲸呢，这个就要下去的时候特别明显拱起来，它的背鳍长得特别的怪异啊、哦、长得这个样子。哦、OK， 哦，再说我最近我的团队呢，有人在苗栗的外海照到了一只小须鲸，啊、哦，他说大概5公尺长，跟他的船差不多。我还是挑战说你怎么量的？哈、哦，要确定他量的对的。啊、哦，看到一只须鲸，真没想到我们西海岸也有须鲸啊。好，那么须鲸呢？啊、哦，讲它的社会结构很简单，就这两个字，红色的字啊、哦，大致很简单。哦、通常都是一只到两只形成一个小群，偶尔呢偶尔、哦、会有聚集，都是在跟交配有关。那么如果你把声音的联系考虑进去呢，它可能群体是不是这么小的，但这个地方都是一些我们推论出来的，这个人类目前的研究呢还是很局限的。好，那要侦测出它们群体的界限是非常难的、哦、可是它为了当他要吃东西，大家夏天都聚集在北极、好南极，在吃东西的时候呢，哎，他就可能在那边，你就看到很多只都在那边。这时候就比较是 not social living， but group living 啊、哦，它叫 aggregation 就是聚集在那边，不一定有真正的 social 的 interaction 啊、哦。好，那接下来我就把这两个很快的走过，这又是像流水账一样。研究的人呢就说，哎，这什么种类啊 ？Blue whale 啊，某一个 reference source 1到3，就是有三篇文章1、2、3。他研究呢，他的 group size 这是很重要的字啊 ，group size 群体大小，他有看到大部分看到一只，或者看到两只，刮胡最多5只啊。然后他的 composition， 他群体里面的组成呢，有男生女生大的小的等等等等，不知道啊。像 sea whale， 他就发现有女生呢，就是妈妈带小孩的，或者是都是成熟的公的，像这样他发现的就一直记录下来，一直记录下来，这样子累积资料。好，这边是种类，那我们就看到具有 humpback， 我们比较有兴趣也常听到的，他平常是一只或者2到3只，最多20只。那么他组成呢也是这样 ，mother and calf 就是 female and calf，male 是 female calf。还有几个 mail 是这样出来，所以须鲸呢，他举个例子啊，书上说像北极鲸，还记得吧？住在北极的，他的觅食团体呢，当他凑在那里聚在那里吃饭，就可能有很多只很大。哦，当他迁徙的时候呢，就是小队伍2到10只，啊，形成一个像 T 字形的，好 T 型的一个 echelon 就 T 型的一个形状。那灰鲸呢？刚刚我们前面也看到了，灰鲸它会迁徙。啊，那个刚刚那个影片的第二段，它每一年可以有1万 mile， 一个 mile 等于多少公里啊？1.6。你就从加州这个地方一直游到阿拉斯加，有1万 mile。OK， 那你就可以知道是非常非常危险也很辛苦的一个 migration 啊。那么它在游的时候呢，是跟它的这个生殖的顺序有关。譬如说一怀孕的啊，这个母的就赶快游到那边去，要多吃一点。那个 baby 生下来的，他就要 make sure 他的 baby 长得够大，有体力，所以通常妈妈跟 baby 呢排在最后面。OK， 所以跟食物的有关系的。那么讲到防御呢，他们通常呢，陆基鲸、北极鲸、灰鲸，他们碰到有敌人来，大概最可能就是 killer whale 出现的时候，他们就会一群呢围起来啊、就是尽量围起来，
头向内，尾巴向外啊，就很像那个我们看野生动物啊，羚就是双偶蹄类的牛羚之类的呢，它们头这个是它的武器，它就会头向外啊，是屁股向后面啊，是像这样子的。好，接下来进入大赤金。大赤金呢是这个虚金里面算是有一点点社会结构，好，有一点点可能有合作的这个状况的。那么它每年呢，就是冬天到这个 breeding ground 啊 ，breeding ground， 各位学过我们这个课就知道，这是在野外哈，这个冬天呢，就到了热带的地方去进行交配生殖啊。那么以前我就看到有人翻译成繁殖场，我就愣在那里哈。那外行人就会说翻译这个鲸豚的繁殖场，好像是在畜牧场在养这些动物一样啊。然后后面讲的就母子，它通常出现都是妈妈跟小孩旁边呢，在这个生殖的这个海域里面呢，它有一个 escort， 好像护花使者，就是一只熊的，在它旁边这样一起游。他们雄性之间会竞争的，后面会再讲。那么当它的冬天到了阿拉斯加 feeding ground， 就觅食海域的时候呢，他们有的时候会避免竞争，熊的呢，大型熊的比较少合作觅食，那雌性就比较可能。所以我们看到那个影片呢，应该雌性的比较可能。那这张讲它的迁徙哦，是由大赤鲸、鹿脊鲸。鹿脊鲸的迁徙呢是比较短程的，大赤鲸的比较长程的。那我们来看看，大赤鲸是红色、紫色，好，红色跟紫色 ，OK， 台湾在这儿。上次我做了一个演练，台湾在这儿，红色、紫色就是冬天到这边，夏天就到这边，南半球也是有红色、紫色，对。然后这个鹿脊鲸呢，蓝色、绿色，好，各位看一下，蓝色、绿色，蓝跟绿啊，蓝跟绿，它的迁徙就是比较短程一点，所以不同的鲸种呢，差异是很大的。好，那总结，好，虚鲸第一句话。虚鲸似乎不会形成复杂的团体，那通常它的 social interaction 比较限于母亲跟它的幼儿，那很有限的合作关系，也就是在打猎的时候，像大赤鲸呢是一些有一点点合作关系。那么它的聚集呢主要是受哪边食物多，它就会去哪里。那么它的交配呢，你不要看到有的时候一个雄性的陪一个母的，就觉得他是他的爸爸，然后一家子多么完美，好像很稳定。事实上呢，你如果追踪久了，发现这个旁边的男生呢是一直会换的啊，那么它是一个杂交制啊，所以过去认为是一夫一妻，其实它是一个杂交制的啊，这个 mating system 没有长期的关系。好，接下来我们进入齿鲸。齿鲸里面最大的一只看起来很像虚鲸一样是谁？抹香鲸。抹香鲸真的很巨大，然后也非常的特别，被研究的也多，资讯上比较多。其次呢，就是killer whale 也是大家很喜欢的。 killer whale 大概五六公尺长，那么男生可能会到八九公尺。 OK， 那抹香鲸呢，这个大的呢可以跨一页，跨一页十五十六公尺，那么小的呢大概十公尺左右，好，女生。好，我们来看一下齿鲸。齿鲸呢通常它会倾向群体的行为，它甚至有些很大群，上过千的，有一千只都有，好几千只。那少数几种，譬如喙鲸、淡水豚，还记不记得喙鲸长什么样子啊？特色是什么，牙齿很少，对不对？然后只有雄性会凸出来的，眼睛小小，胸鳍背鳍都小小的，整个这样缩起来。那个鱼雷很会潜水吃鱿鱼的，它通常个性都比较隐晦，所以我们通常是搁浅的时候会发现它，在海上看到的时候老远它就下去了，你要追到它也不容易。淡水豚也是，淡水豚呢也是个性比较孤僻一点，那么它们是打单的，独行或小型群体。好，这又一样了，给各位介绍就是不同的种类。 sperm whale 它出现有一只到二十一只，两只到二十五十只，然后它有各式各样的组成，待会我会仔细介绍，因为 sperm whale 研究比较多。像这个 pygmy killer whale 就是小虎鲸，也是十到五十只，然后最多还有三百只。它的情况呢，群体的组成呢，性别啊，年龄啊，不是很清楚，资料不多。
台湾其实是研究最好的地方，因为我们小虎鲸呢，每年差不多春天呢，二月到差不多四五月，都会在台湾的附近出现，一的是搁浅在高雄啊、屏东啊这附近搁浅，常常会来集体搁浅，不知道为什么。那有的时候春天四五月，我个人也在东海岸啊、台东啊什么这个地方就看到它了，看到它就跟有个虎子的这个种类都不太怕你的，会在你旁边这样慢慢的悠游啊什么，你就可以看得很过瘾啊。那 Shorefin Pilot Whale 这是 Indo-Pacific Humpback Dolphin 或者 Atlantic Humpback Dolphin 就是白海豚这一类的，或者叫驼海豚属类的、啊、那么它一群呢是会有 Mixed Age and Both Sexes， 就是有男生女生也有不同的年龄，就跟我们台湾就是属于这一类的、啊、那么平鼻海豚更是变化很大了、啊、平鼻海豚也有大群到1000只的，比较少见了、啊、通常都是2到25只比较多。好，齿鲸一样，研究焦点第一个 group size 有几只，好，记得 group size 有群体的大小，那么群体的组成、这个 group 的、这个 composition 或者是 structure 都可以。那么通常当然第一个、一般的学者认为可以跟食物量有关，什么地方食物多、这个群体就会大一点。那么有些人提到说可能跟有这个捕食压力也有关系，但是也有学者不认同、做学问就是常常大家认为、这个假说有可能有不可能会辩论，但跟海域的栖地位置有一点关系。一般呢记得近海比较靠岸呢，这边的群体比较小，因为食物没有那么集中，比较分散、比较少，所以它的群体会比较小。住在大洋，刚刚各位看到那个鱼一出现这么一吐拉骨、然后的海豚都要合作把它弄成真正像鱼丸、真正的鱼的形成的丸一样，这样大家来饱食一顿、所以说就会很大的群体。好，第一个介绍抹香鲸，抹香鲸群体呢一般是1到50只、告诉各位常常比较少只，一只两只都是公的，当它很多只的时候就会很多母子队、妈妈女生呢都喜欢凑在一起叽叽喳喳带小孩啊等等。那么这边介绍最重要的就是有五种的这个school type、五种的这个群体的，就是一个群体的组成有五种类型，这么说了。你在海上常常看到的时候，譬如我早期有看到的时候，有人就报告，哇，抹香鲸出现了，跟赏金船一样大，每个人看的那个，哇，很痴迷在那边做，然后突然抹香鲸就伸头吐你一个喷水，喷的那个游客就哇一直叫，我想我要是抹香鲸当然很过瘾啊，这边逗逗人们，真的有我看到影片，那个花莲赏金业者播给我看，我都看得好感动啊。不知道是谁在看谁啊，对不对？那个真的好大一只哈，所以你如果在赏金船看到那很大一只跟你船差不多大的，那几乎都是公的哈，公的一只，所以这时候就叫做最大叫成熟的壮汉，我叫翻 bull b u l l， 就成熟的公牛嘛哈，牛都用这个字，它大概也都是偶蹄类相关的哈。所以那接下来单身汉群就是都是男生啊，没有这么壮哈 ，bachelor，OK，、记不记得上礼拜说他性成熟，他生理成熟了啊，女生都不喜欢他，他还要在世界上这个漂流啊，遨游越游越远，越到北极啊，慢慢有社会历练以后，到你社会成熟才会得到女性的青睐，那时候叫 boy， 前面叫做 bachelor， 然后青少年 juvenile， 后宫叫做 harem 哈，后宫就是。一个好几个女生啊，都是妈妈带着小孩啊，然后一个育幼群就是 nursery 哦，对不起 ，harem 是没有小孩啊，就是都是成熟的女生，有加上小孩叫 nursery，OK，、okay? 所以记得这有五大类。好，这有个图就说明，这中间是赤道，好，大家看看这北极、南极，所以你可以看到这绿色的绿色圈圈就是 nursery 啊，有这个成熟的雌性，还有很多小宝宝。基本上 nursery 都是待在赤道附近，比较温暖，对小朋友比较好。然后这上面中间呢是 bachelor 啊，三只雄性的啊，就游到温带地区，游到最远的北极或南极，这是 bull 啊，你可以看到啊 ，bull 这个它就游到，所以可以看到说，在这个种类呢，它的社会结构呢有五大类，五种结群。这五种结群呢，在它这个地球上的回游和分布的地方也有些不同。那我们当然就推测它吃的东西可能不太一样啊，不太一样。好，
那这是 nursery group school 啊，就是这个成熟的母亲带的一些小宝宝哦，大部分都是这个有母的幼儿，还有幼儿就是刚刚出生的啊 ，newborn 或叫 calf 或者 juvenile，OK，、okay? 四分之三都雌的。这是当有虎鲸在附近是虎视眈眈要来攻击它的时候，把宝宝放在中间，好，这些成熟的个体围成一圈，尾巴向外 ，OK。好，接下来哦，平皮海豚，平皮海豚呢就最特别，变化也很多。首先看看在圈养的环境中，它会有社会阶级，所以各位如果去水族馆啊、海洋公园，就发现有些被霸凌的人，有一些比较 dominant， 所以这个管理师、训练师都要做一些特别的管理哈，免得那个被霸凌的到后就被弄死了，对不对？啊，他们要咬的时候，有些有威胁的时候会把上下颚这样打。会有声音，或者是咬，或者是用撞啊。那么在野外研究最有名的三个学者，各位如果有兴趣，你就把他的名字打进去啊，都是非常有名的。Wersig 呢，他是德州大学，现在是荣誉教授，已经很老了。他在 Argentina 做了非常有名的事。Randy Wells 目前呢，也是很资深了，在 Florida 他研究平皮海豚非常非常有名。还有一个 Richard Corner， 在我们的影片哈、啊、就特别介绍 Richard Corner 在澳洲哈、啊，在西澳有一个 Monkey Mile。就是猴滩啊 ，Monkey Mile 那边追踪了很久的时间。好，那我们看看这个研究，比如 Wells 啊 ，Randy Wells 1983年研究，这个举个例子啊，他在野外呢就一直追踪，在海上看、啊。我曾经跟他出海过，哇，我的天，那海豚一出现，我都还没有看清楚，他就拿他翻一个布子给我看啊。刚刚那一只呢是 Holy Fin 或者谁，就给个名字看，因为他的背鳍什么地方有什么特色。哇，快得要命！我看了就这样黑影子看，还没看得清楚。啊，他看了，他从高中的时候就他们那边船都很发达，就坐船出去看，就在看海豚。啊，从高中十几岁就开始看，所以很厉害。啊，所以你看到的时候，比如说，哎，5月26号你出去看到这海豚呢，这 M35 就 male 35号 ，male 2号，这下面 female 32号，这几只在一起混在一起，这几只混在一起 ，OK。所以这整个这一行过来就是 male 34号，他这一天呢跟这些家伙在一起，这一天跟他家里在一起，这样懂吗？所以原始资料就是这样一直累积，所以各位呢，这种研究是非常辛苦的。所以在座各位以后你去做官员的时候要了解，想做鲸豚研究啊，都是钱丢出来的，去海租船一天就好几万，你出去有时候一天什么也没看到，对吧？那你做别的实验花了几万块，一定有东西啊，这个不是，你要出去有一天一看到了就看到一大群，哇，兴奋的要命哈，就寄了一大堆回来。好，那么最后的结论呢，经过这么多年研究呢，就把那些分析说，哦，刚刚 M34号他都跟谁在一起啊？就发现到说他们的社会结构呢，流动性很大，记得，流动性很大 ，fission fusion， 它的这种社会结构我们叫 fission， 会分裂 ，fusion 会愈合，就是它是不断的分裂，分分合合。哦，那会有一些核心的小群体啊，比如说妈妈跟小孩，当然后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他们有雄性的结盟啊，有兄弟帮，好，感情特别好，待会我们影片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啊，所以平皮海豚记得它是 fission fusion， 流动性高，记得这一点啊。但如果这样的话，也表示他的智慧很高啊，流来流去要记人记，像我们常常说到社会，都市社会跑来跑去，哦，你今天跟他在一起，明天又跟这一群在一起，那你要记忆这些什么人，你见过哪些是坏人欺骗你，哪些是好的你的朋友，哦，这些都需要智慧的。那比较稳定就母子对，或者叫做亚群，哦，就是几个母子对凑在一起，哦，那通常这个亚群呢，可以看到比较常常见的就是 subadult males。啊，就是男生呢是在他年轻的时候形成亚群，或者是女生呢当妈妈呢，有时候 adult females 会形成这样，比较少见是 sub adult females 跟 adult males， 就是两个倒过来了哈。总之比较特别就红色字雄性结盟，很是它的特色。好，接下来飞旋海的 spinner dolphin， 各位如果去我们宜兰赏鲸的话，80%你看到的就是这一种。啊，你看到就好兴奋了，哇 ，spinner， 有时候清晨啊或者傍晚，它就开始跳，就转转给你看，啊，也有影片。各位同学，当我们去看它的时候，它的作息呢在夏威夷，啊，在台湾也是一样的哈，很像。
在白天呢，它其实是靠比较浅水的地方去休息，在晚上它傍晚的时候就开始出来集结，好跳啊，那也许它会叫发出一些叫声啊，大家就开始集合去外面打猎吃东西。所以我们也说赏金，这样的话对他们其实可能是有一些冲击的，他在休息的时候你不要靠太近会骚扰。好，那讲到虎鲸，好，同一个种类很明显的就有两种型，其实有三种了哈。像虎鲸全世界研究最多的是居留型，顾名思义 resident 就住在一个地方，美国西雅图那个地方，西雅图再往北边到加拿大，好，那个地方，好 British Columbia 那个地方有一群很稳定的，好，各位不知道有没有看过电影《微鲸闯天关》啊，那里面的场景就有介绍，那小朋友呢他就出去，小男主角出去，哇 J-Pod iPod 什么，他们就给他一个名字叫 IJK Pod P-O-D 哈，就是群 Pod 群，那么他们都认得，好，都有名字。那另外还有迁徙型的，就好像游牧民族咯，在大洋上迁来迁去哦，它是游牧，今天这边出现那边出现，哦，像打猎型去追逐那种，刚我们看的影片，哦，海狮啊、海豹啊，甚至于前两天，哦，这个电视新闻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到，哦，我赶快就去查，在这个网络上查，有70只 killer whale 合作去围攻一只蓝鲸，16公尺的蓝鲸，哇！真的是，哎，我后来那个查那网络上看，结果精彩画面也不多哈，对，就很多人讲话，然后就看到那样，要录得很精彩也不容易，总之弄了好几个小时哦，最后才把那只蓝鲸想要逃啊出去，他们有这么多 killer whale 在外面就把它挡啊，让它不让它到深水的地方，在浅海的地方，最后就把它制服了。血海一片啊啊 ，killer whale 吃的好高兴啊，鸟也过来一起分一杯羹，对不对？大家都在吃。好，这就分布范围，我们来看看居留型比较靠岸，啊，迁徙型比较外面，啊，背鳍有一些研究发现，这一群呢大概遗传的吧，这个家族呢背鳍比较圆一点，啊，然后比较位置前面一点点，好，重点在下面，啊，他们吃不一样的，这个居留型都主要吃打鱼，这个打鱼的，尤其鲑鱼来的时候，我们知道每年的春天啊、春末啦、啊、五六月的鲑鱼就开始要回游进入西雅图啊，我朋友也有住在那边，这时候人类呢，哇，高兴，渔民全部都要去钓这个鲑鱼，那这个时候呢 ，killer whale 也开始结群啊，去追这个鲑鱼哈，啊，那可是呢，迁徙型呢，他就不会去追这个，他在外面。啊，大概主要是捕食海洋哺乳动物，像刚刚讲海狮啊、海豹，啊，那各位如果在上网查一查，我好像有给各位一个 link， 你可以查它冰块上怎么样去捕猎那个海豹，也是非常精彩哈，啊。它会去做那个浪，然后这样冲冲冲，那个浪这样上上下下，把那个冰块呢这样上下这样 tip 这样摇摇的时候，那海豹就这样趴不住了。当他让这一群的过来把那个冰块这样推上去，那个浪这样上去了，另外几只在这边就把它给跳上去，把它抓下来，对不对？哎，真是很精彩。好，社会结构，这个要抓鱼的呢，他们很稳定，像农夫一样，终身留在出生群。这儿子呢，可以四代同堂，从来不离开他妈妈、祖母，敢多么孝顺哈。然后可是迁徙型的呢，它长到性成熟之后就会离开了，破迁就是 dispersal 哈 ，disperse 又出去了。然后声音也很有趣，你要研究它，放个麦克风，你就发现这个居留型的很吵，经常叽叽喳叽啊，然后他们都要合作啊，常常讲话啊，对不对？那么这个迁徙型的就不太发声音啊，很少发声音，像猎人对吧，很这个很诡秘，对不对？要打猎都很安静啊，不然都被猎物听到了哈，啊。那最后一个远洋型 offshore type， 这个目前研究的很少。结果呢，告诉各位，我们台湾呢追踪了20年啊，发现了20几群。然后我有一次请一个专家过来，我们就大概看了一下它的标志，发现到我们台湾的群呢，跟这个世界上研究比较多的都不像，所以台湾的很可能就是一个目前知道还甚少的在远洋型。OK， 好，那这边就是简单介绍一下，比如说居留型研究最多，它的社会结构非常的紧密，非常的稳定，好几层哦。最下面最核心的叫做母系群，是以母亲一个女生为主哦。
Matrilineal Group MG， OK， 就是一个妈妈她带着她的小孩大概二到九只，非常非常的稳定。好，那这个妈妈呢再往上一层呢，就跟她的姐妹淘，她的妹妹她的姐姐也有小孩，好，聚集在叫做 subpod， OK， 阿姨群，我翻译成阿姨就比较听得懂吧。好，就是那么他们是二到十二个 MG 凑成的。在这上面呢，第三层就是两代三代，有祖母，有一个相同的老祖母，它下面呢这个会有十到二十个这个是第一个是 MG， 这边的一到三个亚群这个细节你们不用背，就要知道说它有这种社会结构。最基本的是 matrilineal group 母系社会母系的群，然后有不同的层级，这边是三代同堂然后不同的老祖母聚在一起，然后住在同一个地方是 community， 就是大家都住在西雅图这个地方，就有一个社群 community community OK， 那个 pod 也是很重要。所以你看电影他会介绍说这是属于西雅图那边叫做 iPod 或者 J-Pod 过来，等到后面我讲捕鲸讲到圈养的时候，或者捕鲸也有一些影片介绍这个 OK。 好，这个迁徙鲸就我们刚看的这些迁徙鲸很会打猎，专门猎这些海狮。好，那接下来卫虎鲸有个虎字呢都是蛮会打猎的。好，那卫虎鲸属于远洋的物种他们社会呢也是有一些结构，也算蛮紧密的，但它是不像抹香鲸男生女生分开等等，它是两个性别会在一起，还有两不同年龄层会在一起，跟我们的白海豚是有点像的哈。好，领航鲸也算是这个群体组成有一点稳定的但它更大群，群居性有几百或数千只所以领航鲸一搁浅啊干嘛都是一群。所以你看那个世界报道这个纽西兰或者是哪个澳洲一搁浅呢，领航鲸就是一堆躺在那个沙滩上，看得都很难过因为领航鲸是群居的，所以一搁浅就会一大群 OK， 但资讯呢还不是很清楚 OK。 所以总结这张非常重要总结 OK， 须鲸、鼠海豚、喙鲸、淡水豚，结构很简单，要记得这句话结构简单意思由妈妈跟小孩为主 OK。 第二个，一般的海豚像平民海豚、斑海豚等等数量可以群体数量很大，那么它有内部里面有亲密的小群体，主要的社会结构叫做 fission fusion， 记得这个字 fission fusion OK， 就是分裂融合，分裂融合常常这样。接下来比较稳定的社会结构呢就是抹香鲸刚刚介绍有五类的群体，它是一夫多妻制那个波一旦它成名的时候得到青睐，它一下太太就是一个和润变成太太，那很快就是这个和润生的小孩就变 nursery OK。 虎鲸虎鲸有居留型有迁徙型，主要这两型，那居留型的这个社会结构非常非常的稳定都等到老祖母死了以后呢，四代同堂再分裂再分裂，到最上面的祖母死掉，他们就会分裂成小群 OK。 就像我们人类一样清明节又到了，如果一个家庭里面祖母还在的什么，大家兄弟姐妹要扫墓都回去了，等到祖母都过世以后，每个就当家了，就分开了 OK。 领航鲸也是稍微也是蛮稳定的 OK。好，那接下来我们的时间有限，这有几张下次再补充。来，我们来看一下影片这段影片很长很精彩，整个呢是一个小时节目，大概50分钟。那里面可以谈到小宝宝的出来为什么他很危险，还要到处去不见，搞得不见到处去跟这个跟那个，从小就要练习 social 跟他这个环境里面不同的个体呢维持一个关系很重要。所以不知道有没有给各位一些想法，我们人类也是到了中学你就不喜欢待到家了，要出去呼朋引伴找你的朋友。后面这一段就谈到雄性，成熟的雄性他有联盟，有没有注意到没有永久的敌人，没有永久的朋友，看当时的利益是如何吵架吵一下马上之后就拍拍鼻子拍没事，就像我们的立法院常常这种对不对，打打以后就这样 yeah。 所以说平民海豚他的社会结构呢超乎我们的想象我刚查了一下那个鲤呢有口字的鲤，还有没有边边的鲤，还有一种叫三点水的鲤，有没有看过 OK。 口字的鲤呢
一个口的里呢等于 1.6， 三点水的里呢一等于 1.8， 哎 1.85， OK。